神呀！哎，出租车，过来一下，来，出租车过来。谢谢啊，师傅。你他妈是傻逼吧？你玩我锤子啊？把你舌头的杆子拿来。拿来哦。你可来了，我家人。还有劲儿噻。小伙子，二两敢不敢抢我杆子吃？我不敢了，不敢了，大哥。来，这个杆子给我吃了。啊！我好想逃，却逃不掉。美女，吃怎么了？换个机油。好好，你屋里休息啊。你娃儿闭门关吧。关啥子门关了？我吃回去。先开啊！先开！我哪开了？看你好大，还说。哎，先开啊！多叫你了，王东，放下不要动，直着开，能听明白吧？直着开，开，好。咦，他妈了个逼 Fuck you. 干活了。干活呀！必须搂他，听到吗？喊我姐夫了，还问我是谁？你真调皮。来吧！哎呦！